大家好，我是刘旭，来自腾讯云服务网格团队。我们团队主要负责开发腾讯云的服务网格产品 TCM。今天很高兴给大家分享一下我们使用 eBPF 优化服务网格性能的一些经验。这是 ISO 的架构，也是目前服务网格普遍采用的一个架构。每个 POD 中会运行一个 Sidecar 容器，控制面负责给所有 Sidecar 容器下发配置。Sidecar 容器中运行着 Envoy 代理。所有进出 POD 的流量会被 IBTables 劫持到 Envoy 处理。Envoy 由 C 加加开发，性能比较强，单个 Sidecar 的资源占用不大，但是在大规模集群中 ，Sidecar 的资源占用总量绝对是不能忽视的。从我们的经验来看，性能和资源开销一直是客户十分关心的一个问题，也是决定客户是否使用服务网格产品的一个关键因素。因此，我们团队一直在尝试优化 Sidecar 的性能。降低请求转发时延，并减少性能开销。同时，我们也看到了社区中 Selenium 使用 eBPF 代替 IBTables 优化 K8S Service 性能的方案。我们大受启发，决定使用 eBPF 代替 IBTables 实现流量支持。本次分享主要分为以下几个部分：第一部分介绍目前社区使用的基于 IBTables 的流量支持方案；第二部分介绍我们实现的基于 eBPF 的流量支持方案。第三部分介绍使用 SockMap 优化 Envoy 和应用进程间网络通信性能的方案，最后是性能测试，对比一下 IBTables 和 eBPF 的性能。首先，我们来看一下目前社区正在使用的基于 IBTables 的流量解释方案。这是一个 POD 从创建到运行的过程。创建 POD 时 ，POD 内只有一个 Application 容器 ，API Server 会通过 Webhook 请求 Sidecar Injector。Sidecar Injector 会注入两个容器，分别是 ISO Init 和 ISO Proxy。ISO Init 是一个 Init Container， 负责创建流量介质相关的 IPTables 规则，在创建完成后会退出。ISO Proxy 实际就是 Envoy， 负责处理这个 POD 所有的进出流量。下面我们来详细分析一下 ISO Init 创建的 IPTables 规则。左图展示了 ISO Init 创建的 IPTables 规则。右图展示了 IBTables 的数据包处理流程。ISO Init 创建的 IBTables 规则都在 NET 表上。NET 表主要用于网络地址转换，例如流量重定向。这张图更直观地展示了 IBTables 规则以及 Envoy 的处理流程。入流量首先到达 Pre-Routine， 然后到达 ISO Inbound， 最后到达 ISO InRedirect， 被重定向到15006端口。15006端口由 Envoy 的 Virtual Inbound Listener 监听。出流量首先到达 Output， 然后到达 ISO Output， 最后到达 ISO Redirect， 被重定向到15001端口。15001端口由 Envoy 的 Virtual Outbound Listener 监听。我们再来分析一下请求到达 Envoy 后 Envoy 的处理流程。我们先来看一下 Virtual Inbound Listener 的配置。 Virtual Inbound Listener 会根据请求的原始目的地址路由到相应的 Class 上，例如这里请求的原始的目的地址的端口是80，会被路由到 inbound 80这个 cluster。inbound 80这个 cluster 的 endpoint 就是 localhost 80，请求由 Envoy 转发到应用进程的80端口。我们再来看一下 virtual outbound listener 的配置，和 inbound 类似 ，virtual outbound listener 也会根据请求的原始目的地址转发到对应的 listener 上，例如。我们这里请求的原始目的地址的端口是80，会被路由到 0.0.0.0-80 这个 listener 上。 0.0.0.0-80 这个 listener 使用了80这个 RDS 配置。我们再继续看80这个 RDS 的配置。80这个 RDS 会根据请求的 host header 转发到对应的 cluster 上。例如我们这里的 host 是 ngx.default.svc.cluster.local， 会被路由到 outbound 80ngx.default.svc.cluster.local 上。这个 cluster 的 endpoint 就是我们的 ngx 的 pod IP， 如果我们的 ngx 有多个副本，这里也会有多个 IP。 下面我们介绍一下如何使用 eBPF 在服务网格中完成流量劫持。 eBPF 是一种可以在 Linux 内核中运行用户编写的程序，而不需要修改内核代码或加载内核模块的技术。 eBPF 目前被广泛用于网络安全监控等领域。在 Kubernetes 社区最早应该也是最有影响力的项目是 Selenium。
Selenium 最早提出了使用 eBPF 替代 iBtables 优化 K8s Service 性能的方案，我们的方案也是受 Selenium 启发。这是一个 eBPF 程序从开发到编译再到运行的整个过程。首先，我们使用 C 语言开发 eBPF 程序，然后使用 clone 编译为自解码文件，再通过 BPF 系统调用加载。内核会对我们的 eBPF 程序进行校验，如果校验通过，会即时编译为机器码，并 attach 到指定的 hook 点上。eBPF 在内核中有很多 hook 点，例如系统调用、socket 事件等。eBPF 同时提供了 map，用于和用户空间共享数据，也可用于 eBPF 程序间共享数据。在我们的方案中，也使用了很多个 eBPF map。我们先来看一个最简单的 eBPF 程序。eBPF 程序采用 C 语言编写。我们首先看最后一行的 license。license 定义了该 eBPF 程序的 license 类型。因为 Linux 内核采用 GPL 许可证，所以它只能加载 GPL 许可证的程序。如果将程序设置为其他许可证，内核将拒绝加载。我们再看这个 hello 函数的具体内容。hello 调用了 BPF trace printkey，将 message 写入 tracefs 的 read buffer 中。BPF trace printkey 最多可以接受三个参数进行格式化输出。seek kprobe sysclone 声明 hello 使用 kprobe hook 到系统调用的 clone 函数入口处。这样，我们将这个 eBPF 程序 attach 到 kprobe hook 上后，所有的 clone 系统调用都会执行我们的 eBPF 程序。下面介绍一下我们方案的具体实现。首先是对入向流量的处理，在服务网格中，应用程序接收到的流量都是由 NY 转发，所以理想情况应该是应用程序只监听 localhost 的端口，NY 监听 POD IP 的同一端口，这样请求不需要经过 IP tables 接池，即可到达 NY，再由 NY 转发给应用程序。我们通过 hook 办的系统调用实现了这一点。我们在 eBPF 程序中修改 BAN 的地址，让应用程序只监听 localhost 的。不过这里需要注意，有些程序可能会使用 IPv6 的地址，因此我们这里有两个 eBPF 程序，分别处理 IPv4 和 IPv6 的 BAN。不同于 IPtables，我们可以在不同的 network namespace 里创建不同的 IPtables 规则，它们互不影响。eBPF 程序 attach 到指定的 hook 点上后，例如 BAN 的。系统中的所有进程调用 BAN 的都会触发我们的 eBPF 程序，所以这里我们需要区分哪些是需要我们 eBPF 程序处理的。我们这里使用 Network Namespace Cookie 作为标识，在 KPS 中，每个 POD 都有独立的 Network Namespace，每个 Namespace 都有唯一的 Cookie。这个 Cookie 可以在 eBPF 程序中调用 BPF get NetNS Cookie 获取。我们这里将需要通过 eBPF 完成流量劫持的 POD 对应的 Network Namespace Cookie 存储在 Cookie Map 中。在 eBPF 程序被触发时，我们首先判断当前 Socket 的 Network Namespace Cookie 是否在 Cookie Map 中，如果是，再继续处理。我们这里还有一个 Inbound 的 Port Map，这个 Map 的数据由每个 POD 的 include inbound ports 和 exclude inbound ports 注解生成。我们可以通过这两个注解配置控制拦截或者不拦截指定端口。下面我们来看一下 cookie map 和 inbound port map 的具体定义。eBPF 支持多种不同类型的 map，我们这里的两个 map 都是哈希类型的。定义 eBPF map 时，需要指定 key value 的类型或 size。以及最大容量等参数。Cookie Map 用于存储需要使用 eBPF 完成流量劫持的 POD 对应的 Network Namespace Cookie，Key 就是这个 Cookie，Value 没有实际的意义。Inbound Port Map 的 Key 是一个结构体，包含 Cookie 和端口信息，作用是存储每个 POD 的 Inbound Ports 配置，Value 为一时对应 Include Inbound Ports，Value 为零时对应 exclude inbound ports。我们再来看一下 BAN 的4的具体实现。
首先，我们通过 bpf get ns cookie 获取当前的 cookie 信息。如果 cookie 在 cookie map 中再继续处理，否则直接返回。然后通过 bpf get current uid gid 返回当前的 uid 和 gid 的信息。这里我们需要通过判断 uid 和 gid 是不是 ethereal proxy， 也就是1337。如果是，我们也不需要处理，因为我们这里只修改应用程序的办的地址。接下来就是将办的地址修改为 localhost 的，并返回。接下来我们还需要修改控制面下发的 XDS 配置，需要下发 POD IP 和对应端口的 listener 到 ONVOY 上。例如，我们这里的 POD IP 是172.16.1.100，应用程序监听80端口，就需要 ONVOY 监听172.16.1.100的80端口。但是这里还有一个问题是，运行 ONVOY 的是 ethereal proxy 用户，不是 root 用户。默认情况下，非 root 用户不能办的1024以下的特权端口。我们这里需要将 IP unprivileged 的 POD start 这个参数调整为0，这样 ONVOY 就可以办的1024以下的端口。我们来看一下修改后的实际效果。上图是修改前，下图是修改后。第一个区别是我们删除了 virtual inbound listener， 也就是 ONVOY 不会再监听15006端口。第二个区别是，之前应用程序监听的是任意地址的80端口，现在只监听 localhost 的。第三个区别是，ONVOY 会监听 POD IP 的80端口。最终的实际效果就是这样，IP tables 方案每个报文都需要拦截处理，而我们基于 eBPF 的修改办的地址的方案，我们只在应用程序办的时执行一次 eBPF 程序，在后面的请求时不会再执行。相比 IP tables 的方案，减少了性能开销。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对处理量的处理。对处理量的处理比较复杂，这里我们不仅需要修改连接的目的地址，同时还需要让 ONVOY 可以通过 get socket option 这个系统调用获取到连接的原始目的地址。因为 ONVOY 在 virtual outbound listener 中使用了 original destination filter。这里一共涉及三个 eBPF 程序。Connect4 在建立 TCP 连接前会将目的地址修改为 localhost 的15001，也就是 ONVOY virtual outbound listener 的地址，同时将原始的目的地址存储在 socket 的 local storage 中，因为此时还没有确定原 IP 和原端口。在 TCP 连接建立完成后， socket ops 会读取保存在Socket local storage 当中的原始目的地址，并使用 cookie 加四元组作为 key， 将原始目的地址保存在 original destination map 中。get socket option 会拦截 get socket option 系统调用，返回保存在 map 中的原始目的地址。这是 socket storage map 的定义。 socket storage map是一种特殊类型的 map， 这个类型的 map 其实是把数据保存在 socket 的 local storage 中，我们这里是将原始的目的地址保存在这个 map 中。 original destination map 是哈希类型的 map， key 是 cookie 和四元组， value 是原始的目的地址。get socket option 通过读取这个 map 中的数据，就可以获得原始的目的地址信息。outbound 还有一种情况需要处理， ESO 在 1.8 版本引入了智能 DNS 代理， sidecar 会劫持应用程序的 DNS 请求并处理，这个劫持也是通过 IP tables 实现的，我们也需要用 eBPF 实现对 DNS 请求的劫持。基于 TCP 协议的 DNS 请求拦截流程和上面类似，这里我们介绍一下对 UDP 的处理。这里共涉及三个 eBPF 程序 ，Connect 4、Send Message 4和 Receive Message 4。Connect 4和 Send Message 4作用相同，都是用于修改连接的目的地址。这里有两个是因为 Linux 提供了两种发送 UDP 数据的方式。第一种是先调用 connect 再调用 send， 第二种是直接调用 send to。
修改连接的目的地址后，我们还需要将原始的目的地址保存到 socket 的 local storage。在 receive message 时，再将 IP 地址改回原始的目的地址。这样做的原因是因为有些程序，例如 NSLOOKUP， 会校验回包的 IP 地址和 connect 是否一致，如果不一致会报错。接下来介绍一下使用 SOC Map 加速 NY 和应用进程间网络通信的方案。SOC Map 是一种特殊的 eBPF Map， 一般用于 SOC 的重定向。使用 SOC Map 优化服务网格性能的方案，在社区最早由 CLIM 提出。这里直接用 CLIM 的两张图片来说明下。在注入 Sidecar 代理后 ，NY 和应用进程间的通信都需要经过 TCP/IP 协议站的处理，增加了请求时延。优化后，通过 eBPF 绕过 TCP/IP 协议站，直接将数据发送给对端的 socket。需要说明的是，如果图中的两个 POD 在同一节点上，中间这里也是可以绕过的。下面我们介绍一下具体原理。这里有两个 eBPF 程序 ，SockOps 监听 socket 的事件，并以四元组为 key， 将 socket 的信息存储在 sock hash 这个 map 中。对于两端都在本节点的 socket 来说 ，SockOps 会执行两次。客户端发送 SYN 时会产生一个事件，服务端发送 SYN 加 ACK 时会产生一个事件，因此会存储两条数据在 map 中。SK message 拦截 SOC hash 中的 socket 的 send message 调用，然后去 map 中查找对端 socket， 之后调用 BPF 函数绕过 TCP/IP 协议站，直接将数据发送到对端的 socket。这是 SOC hash 的定义 ，K 是四元组 ，Y6 是 socket。我们看一下 SOCOps 的具体实现，在 TCP 主动或被动建联时都会触发，然后以四元组为 K。将 socket 的信息保存在 sock hash 中。这是 SK message 的具体实现，在 socket 调用 send message 时触发，我们通过交换原地址和目的地址来查到对端 socket。但是我们发现，用四元组作为 key 可能存在冲突的问题，例如同一节点上有两个 POD， 应用程序都监听80端口 ，NY 通过同一源端口50000连接应用程序。就会出现 K 冲突的问题。为了解决这个问题，我们在 K 中添加了 Network Namespace Cookie。但是对于同一节点上两个 POD 通信的情况，在 SK Message 中无法知道对端 Socket 的 Network Namespace Cookie 信息。因此，对于非 Localhost 的连接，我们将 Cookie 设置为零。这样既做到了 K 不会冲突，又做到了同一节点上的两个 POD 间的网络通信仍然可以被 Sock Map 加速。但是这个方案依赖 SockOps 和 SK Message 这两种 eBPF 程序，需要支持获取 Network Namespace Cookie。之前的版本内核是不支持的。这两个 eBPF 程序在 load 时会报错。我们给社区提交了两个 patch， 分别支持了在 SockOps 和 SK Message 中调用 BPF get NetNS Cookie 函数，目前已合入 5.15 版本。整个方案的部署方式如图，每个节点上会运行 istoEBPF 这个 daemon set， 负责 load attach eBPF 程序以及创建 eBPF map， 同时会 watch 节点上的 POD 信息，删除 map 中的无效数据。istoinit 会通过系统调用获取 network namespace cookie 信息，更新到 cookie map 中。另外还会根据流量劫持相关注解更新对应的 eBPF map。我们使用了 WRK 和 NGX 进行了性能测试，横坐标是 NY worker 数 ，IP tables 是社区当前的方案 ，eBPF 是只使用了 eBPF 替代 IP tables 完成流量劫持，没有使用 SOC map 优化 ，eBPF 加 SOC map 是使用了 eBPF 替代 IP tables 完成流量劫持，同时也使用了 SOC map 优化。我们可以看到，使用 eBPF 替代 IP tables 完成流量劫持，同时使用 SOC map。可以提高大约 20% 的性能，在大规模集群中能节约的 CPU 资源还是比较可观的，同时也能降低请求时延。以上就是本次分享的全部内容，欢迎大家使用体验腾讯云服务网格产品，感谢大家观看。